我已经吃素超过20年的时间，对。那但是呢，吃素之后对我自己来讲，我身体是变好了。对。可是当我生了孩子，尤其是生到老2的时候，我发现，他到4岁的时候，他有1整年哦，没有长1公分，也没有长1公斤。他的同学就是本来生长曲线在75%，他1年就掉到剩5%，等于是人家都在长。他什么都不长，然后我想说为什么呢？为什么会这样子？对，而且因为为了孩子，因为我们吃素，我们会尽量去补充一些蛋白质啊，而且我给他喝到那种1小罐日本皇室在喝的豆浆，因为它的大豆转换率比较高，结果吃这么好，不长，为什么？对。嘉怡最近很棒哈，你没有中医的背景，但是为了考证照，你开始准备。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我长期吃素，我已经吃素超过20年的时间。对，那但是呢，吃素之后对我自己来讲，我身体是变好了。对。可是当我生了孩子，尤其是生到老2的时候，我发现，他到4岁的时候，他有1整年哦，没有长1公分，也没有长1公斤。他的同学就是本来生长曲线在75%，他1年就掉到剩5%，等于是人家都在长。他什么都不长，然后我想说为什么呢？为什么会这样子？对，而且因为为了孩子，因为我们吃素，我们会尽量去补充一些蛋白质啊，而且我给他喝到那种1小罐日本皇室在喝的豆浆，因为它的大豆转换率比较高，结果吃这么好，不长，为什么？对，所以我就把他抓去抽血，一抽才知道，哦，我2个孩子啊，一个麦麸过敏，一直说他不能吃面包、蛋糕类。那一个呢，我们吃素，他超惨，大豆过敏，他不能吃黄豆、豆浆、豆干。天哪，那吃了这么久，还加上我们蛋奶都过敏。对，所以蛋白质类呢，其实我们是非常的困难的摄取。那我就只能，比方说从饮食着手，可能就从什么藜麦啦、绿豆、红豆啦，就是各种蛋白质去帮他补充。补充之后呢，我就发现，因为我自己小时候啊是重度过敏嘛，我不是说我奶蛋过敏，但我一直都不知道啊。然后到长大了才发现，哇，原来我小时候的药都是白吃了，因为我是不能吃蛋，就妈妈每天给我1颗生鸡蛋。怕我肚子饿，每天早上都要吃个蛋才不会肚子饿，这样结果就让我1年4季只有夏天是用鼻子在呼吸，其他都是全部塞住，你知道趴着睡会流满桌子口水那种。那因为西药对我来讲，我已经从小吃到大了嘛，就觉得到最后到英国去念书的时候，我生一个小病哦都没有办法，吃什么药都没有用，我才知道哇，我可能已经到极限了，你知道吗？抗药性已经整个到满了，所以后来开始接触中药，然后后来孩子生病也都让孩子吃中药。我发现这样子让我的孩子，他好像大概只有在幼稚园那段时间哦，他们比较容易生病，你知道，一进幼稚园就是全部病一轮嘛。病完1轮之后，发现人家在生病的时候，我的孩子还好像我女儿比我高。然后身材比我好，然后我就觉得很开心啊！我女儿170了，然后身材那个线条是我小时候梦想中的线条，我就觉得妈妈如果能让女儿达成这样不错，刚好现在的政府呢，希望说你不止家里有中药行，我们每一个在现场的工作人员也都能够更专业，所以开了一个所以就开了一个专门为中医药的从业人员来开的一个集训班。对，那他是要考试的，不是你只要花了钱上课就会赛，好不好？应该蛮难考的。对，然后我考到了，耶！对，有这么多人啦，就是他有好几，就是他是中医师工会。然后开的，就是这些都是同学，中药从业人员。对，中药从业人员，然后他有告诉你，比方说我们要学中药概论、本草学、中药炮制、生药学，还有很重要的法规。好，就是什么算是药，什么算是食材，对，我们要清楚。这花多少时间？花了超过半年的时间，然后每个周末，他主要是他上课的时间很硬，从早上8点到5点，没有停。就中间可以吃饭1个小时，然后你看一下我的笔记，给大家看一下，来，这是我写的啦，哇，就是我把上课，对，就上课的部分就是要分，比方说品管要怎么品管啦，然后
生药、植物种，我们还要学，就是我们要看懂这个药原本从植物。它是，比方说它是伞形科啊，它是什么科啊，天王星科这之类的，就是你要知道说，比方说伞形科的药，它可能就会有一些像当归这种比较发散的这种功能，有比较有香气的这种，我们要从这种开始学，学到然后还有像这是我的课本也太这个像电话簿吧，好久没看到这么大本了。这只是其中一本哇，然后因为它的科目很多，所以你看我是自己，我先翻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好用功哦，都做笔记。啊，也有英文哦，卖功，我们中药只有中文哦嘛，无英文。对，好，所以它是一个系统化的学习。那你觉得最难的地方是什么？最难的我觉得是泡制。泡制。对，比方说，我讲一个大家，这个是不是药哈？但是它是可以作为药材的，就是姜。对，好东西。对。那跟我一样，刚刚开始这种从厨房小白什么都不懂的哈，去超级市场买姜啊，就姜嘛，为什么又要干姜，又要老姜，又要生姜，差什么？哎，真的有差哎，我以前不知道哦，学到泡制学。好，生姜呢，它比较是解表药，就是你如果是体感风寒，比方说你刚吹到风，干巴也凉凉，好，或者是开始有一些打喷嚏啊、流鼻涕啊，哈，这个时候呢，用生姜温胃止呕，好，然后它可以治风寒感冒。那或者是呢，如果像我们女生知道嘛，如果月事来了会不舒服，你先让它是焖熟的姜，你再去。不管是你要煮水喝哈，或者是当然大家知道说用红糖、用姜，那这个姜最好是煨过的。好，这就是泡制的方法。那如果呢，你要的用到的是，比方说身体里面的，我们叫温里药。好，它是比方说用干姜跟泡姜，它就是一种泡制的方法。那你想想看，光是姜它有这么多种，那我们总共有1800多种药，你要学起来，要背起来。好，然后重点是人家到药店的时候，最常像我刚开始接触药材的时候啊，我就不太懂。我刚刚讲的甘草跟黄芪，两个药真的长起来看起来很像呢，就赶快呢。后来才知道哦，一个比较硬，一个比较软啊，一个你真的不知道的时候放进嘴巴里咬一咬。OK， 哎，甘草是甜的，现在都分得出来了。对，现在就是不用了，现在它来货我就一看就知道了啦，已经不用到说要放到嘴巴里咬了。对，大概是这样。不简单哈，现在这个中药专家了。其实夏天到了，这夏天有没有什么你可以推荐？你觉得对我们这个？目前这个季节又养生又好喝的汤品，我今天要来推荐一个啊，是家里自己每个人都可以煮的，就是四神汤。哦，对，四神汤呢，如果以最早的传统的方子啊，会是淮山、芡实、莲子、茯苓。这样子，那我自己本身呢，我会加上，比方说，因为我的气是比较不足的啊，那在学习过后呢，我可能就会加黄芪党参，就正提高自己的免疫的能力。那我是女生嘛，所以我希望我们虽然在祛湿的同时，不要把水气都排光光了。女生需要什么？水嫩嫩嘛，所以我们同时在去脏腑的湿的时候，我们同时补一点，让自己的身体可以水润。所以我会加玉竹，这是我自己帮女儿做早餐的时候，有的时候我煮什么银耳粥的时候，我也会加。对，那如果你这些材料，我还会再加薏仁。然后呢，食材的话，我就会放一些冬瓜，也是属于比较让你的烦躁可以稍微解一下解一下，让它稍微降下来一点点。那玉米须本来就是出水的嘛，好，玉米要加须，那你自己在家里就可以煮一锅这样子，就可以让你自己的身体舒服一点。好，越了解越可以知道怎么样可以好好照顾好自己。那我自己就会搭配很多啊，因为冰箱打开就是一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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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己都放满满的这样。家人很有福气哈。对，好，问一下这个我们黄校长哈，这个熟龄之后要再去念书，甚至考证照，很多人觉得说，哎，还要念书考试哦，心有余而力不足，怎么样可以有活力把它动起来？这个学习这件事情哈，它最重要就是不断的学习，终身学习。那我身为一个教育工作者，我一直在提醒说，不要以为在学校读书考试，那好像是学习的全部。其实是离开学校之后，你为了工作也好，为了生活也好，然后你继续在学习，持续学习，持续的学习，然后你就发现越学习越不容易老。不要以为说，哎呀，那个因为年纪大了就学不动了，你只要保持学习，你就保持那种力量。所以所谓的用尽的那种废退啊，那不用的，那腿不用，腿就没力了；脑筋不用了，脑筋就不行了。所以尤其在这样的学习，我觉得很棒的，他学的有用的东西，他顾得到自己，还顾得到家人，照顾到朋友，
哇，那真是一举多得，对，精彩。然后呢，又实用，我觉得这种事情实在是太棒了，真的，大家应该要学习。我们会要永远的学习者，会永远冻龄。单身行不行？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请记得搜寻东风卫视，而且扫描我们下面的 QR code， 同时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最新的影片了。还有，我们有很多独家的好康网络影片，只在这个频道独家播放哦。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包含神准算命、开运商品、开运秘法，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